叫做肺音监测仪。这一趴时间我交给你了，因为观众朋友你会听到李秉颖医师他内心最真实的声音。是，你先接受他的调整吧。是。先跟大家说明一下，其实我们现在有一个状况是，诊断肺炎最重要的是要听诊，可是传统上面这个听诊是困难的，我们医师没办法带着这个听诊器，在隔离的装置下去听诊。其实我们跟大陆的医师视讯，他说听过的医师都被感染了。对，因为你看我必须这样空着，然后接触自己的手臂，手控到手。所以其实我们在大陆，我们甚至把这样的一个发明的器械去驰援大陆的部分，那我们能够完整的听到呼吸的声音。在这边我们先示范喉部的声音，要不然李 P 来袒胸露背一下。对，好，那我们用这样微小化的麦克风，直接粘贴在呼吸道的这个周围。好，李 P 用一点有点咳嗽的声音。有点痰的声音，好，再呼吸，是，大家就可以看到，配合现在台湾医疗的科技 AI 的部分，其实都可以看出这个呼吸变杂，还有吸气的部分，那也有这样声音的呈现，就不用接触到病患。也可以透过它数据化以后传递出来，这样。所以站在我们全台湾第一线的李 P， 他的呼吸声，您来形容诊断，他是刚开始这个他还没有故意吞痰的时候，其实这呼吸声音是相当平顺的，没有听到这个荧幕上面也没有呈现出这个异常的部分，就是杂音的部分。所以这样的呼吸声音才是一个完整。如果有痰的话，这个呼吸声音就会出现这些杂讯，甚至我们 AI 就会标示紫色的部分。这样，那这个就是我们目前台湾结合了 AI 还有电子的科技。那一旦数据化传到这里，我们以手机为载体，就可以跨越时间跟空间，直接用手机 WiFi 无线网络直接传到免隔离的区域。那这样的微小化，甚至其实也可以直接粘贴在病患身上，像是心电图这样远距的就可以知道病患的声音。这样，李 P 是健康的啊，但是我有一段声音哦，这个是武汉患者呼吸声曝光的声音。描述语是说它是沉重、急促、杂音多，而且夹杂爆音。我们来听。这个就患者的声音了。是。这个是接上呼吸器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它其实是相当一个急促的呼吸的声音。然后从这个频率上面，或者是它的频谱图上面，也可以看到，它有很多这个杂红色啊，或者是这个不规则的颜色。那从这样的颜色，我们贴在胸部的声音，就可以知道它是有肺炎的这样一个，就是里面有痰液。有这个阻塞的声音的这个状况，其实受过医疗训练的医护人员其实都可以，这就是我们一般听诊觉得，这里面有痰的这个状况。